大家好，大家看我们这个斗车，这里面的轴承坏了。原本我们是打算重新买一个的，后来发现这个斗车它可以修，所以说我在街上买了2个轴承呢，看一下能不能给它换上。师傅那边他也有斗车，但是他说从那边拉过来不划算，所以说我们还是把这里的斗车给修好。好像只坏了一边，我们把这边换上就可以了。我们现在推过去，不知道我们买的那个轴承的尺寸对不对？如果我们重新买一个的话，也不划算。所以这个能修的话，我们就给它修好。接下来改造房子用斗漆的地方还挺多的，到时候全靠这2个车子给我们拉材料。哇！你看，奶奶在这里种了这个豆角，全都长起来了，现在这里都种上了。奶奶房子周围全部都挖出来，变成地了。开起来了。这个推上坡路还挺难推的。这边应该是好的，只有这一边坏了。这边也有点坏了，你看它有点晃。我们买了2个轴承。这个斗车好像一边就需要2个轴承吧？那就烂了吗？对，拉砖拉烂了。好，我们就在这里修，把它翻个面，拆掉它的轮子。拆掉它的轮子吗？对呀，拆掉轮子，把它拆下来，我们换上新的轴承。对，爸爸的工具不能摸，知道吧？也不能拿。对，也不能拿。感觉滑牙了，这里下来了。哇，已经坏成这个样子了。那么样子了。对，你看，就这个坏了。有一边还是好的呀。面就坏了。对，我们把它凿出来。你们要学吗？你们要学吗？我们不学。那你们不学在看啥呀？看爸爸在工作。看爸爸工作。我在修斗车，妹妹说我在干什么？妹妹现在啥都会说了。看，有什么好看的吗？轮胎里面就烂了。得找个工具来砸，这个砸不出来呀，生锈了。拿个什么工具来打？哎，出来了，看，出来了。就这个轴承坏了。哟，这个应该还没坏，这个可以将就用吧？要不一起给它换呢？一起换了吧，防止它第2次又坏。拿什么工具？这个是新的轴承，这是小的轮子。对，这么尺寸是小呀？一样的。这是什么轮子？这个是斗车的轮子，这是什么的车的轮子？我们把另外一边也给它换了，就是一个旧的，一个新的啊。可以。把另外一边也拆开，给它换了。是一样的吗？是一样的。是一样的呀。这个我们应该给它打一点油在里面。油在里面干嘛？好推拉呀。好推。爸爸给你这个。让一让。把这个销给它拆开。那实测就烂了吗？对。 2个好奇的小朋友。
这个斗车真的是缝缝补补，之前是它的脚坏了，已经修了2次了，现在它的轮子坏了，又拿来修。虽然是比较破烂的一个斗车，但是对我们来说作用还挺大的。高拉这个回动着里面。这个轴承是坏的。是谁呢？这个轴承坏了。你不要摸，这个很脏的。爸爸。对。这是不是我们小时候说的滚珠？对，滚珠，小时候做梦都想要的。用来开车，以前没有车子，就自己做一个板车。这个是什么？滚珠。滚珠。对。滚珠啊！这个滚珠啊！身上多的。它会转啊！对，你不摸。还有这个。对。你还要有样学样。哥哥学就算了，妹妹还去跟着学。你个女孩子学来干嘛？你女孩子就不能学了吗？爸爸的工具。对，爸爸的工具不能摸。妈妈。爸爸摸。天天。这谁干的？除了你的好儿子，还有谁呀？爸爸。哎，明明。还没有修好。对，马上就修好了。倩倩，它不会摇摇晃晃了吗？修好了。听说你要给爸爸买可乐呀？是不是？还有个辣条。还有辣条。不买娃娃机啦？真棒呀！买恐龙。你不是给爸爸买可乐和辣条吗？还有恐龙。你这1块钱哪里买的那么多？我买恐龙和恐龙。修好了，我们试一下。哇，现在吹起来好轻松啊！风一波摇摇晃晃的。还不错，2个轴承就把它修好了。对。看来真的是没有必要买新的。可以。很好推，对，放在这里。